空气炸锅加半碗清水，空气炸锅加半碗清水，红薯放入炸锅中，红薯放入炸锅中，200度先烤20分钟，200度烤20分钟。时间到，拿出来快速过一遍凉水，拿出来快速过一遍凉水，200度再烤15分钟，200度再烤20分钟。软糯香甜、溏心流蜜的烤红薯就做好了。我的也好了，哇塞，真的个个流蜜，软糯香甜，比买的还好吃，快去试试。